记者曾维珍台北报道，原来电影中的马匹跑步声是用手掌拍打大腿内侧配出来的。超越基金会金邀本届金马奖年度台湾杰作电影工作者得主、资深音效师胡定仪畅谈电影迷音工作，前行政院长苏贞昌更亲自下场担任助教，一同做出电影中的音效。胡定仪向学生分享数十年的拟音经验，他指出早年的电影是先拍好影像，最后才配音，所以随时要去思考该如何设计，这是最花时间的。他当场示范马匹的跑步声是用手掌拍打大腿内侧配出来的，用手轻拍纸张的声音就像飞鸟的振翅声，用捆成一串的报纸条或是录音带磁带可以设计出在草地上行走的声音，切杯互相敲击的声音，仿佛拔剑出鞘的声音，宝剑还要抖上一段回音。挤压龙眼干的啪啪声可模拟骨头断裂声或是狗咬骨头的声音。苏贞昌笑说，这是台湾特有的道具，用完还可以顺便吃下去。胡定仪表示，拟音看似容易，但是花了他们很多时间，如果不是亲自示范的话，同学们可能还是不会做。苏贞昌大赞，这等于是用半天的时间偷人一生的学问，也让学生对未来的职场生涯有不一样的想法。